上文报纸重点继续来关心。台北地检署侦办金华城弊案，昨天展开大动作的搜索，并约谈威金集团主席沈庆金以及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应小薇等人共18人。而经过漏夜讯问后，向法院申请应小薇、吴姓助理以及沈庆金3人收押禁见。威金集团主席沈庆金28日晚间10点半移送北检复讯，他全程面带微笑，但没有多做回答。复讯后，检方谕令沈庆金声押禁见。不好意思，到了。威金集团主席沈庆金也是金华城创办人，被控找上应小薇协助处理金华城容积问题。检方从应小薇账户查获与威金集团等人有金流往来，怀疑收贿办事。带回沈庆金、应小薇、金华城董事长陈玉坤等人。应小薇被移送北检复讯后，检方依贪污治罪条例违背职务收贿罪，罪嫌重大，有逃亡串证之余，谕令申请羁押禁见。我觉得尽量就是帮忙厘清，我觉得很棒的一个经验。金华城弊案涉案层级拉高，除了应小薇与吴姓助理被声押禁见，另一位陈姓助理200万元交保。办公室执行长也是应小薇男友王尊侃500万元交保，金华城董事长陈玉坤则以1200万元交保。不仅陈玉坤曾对外喊冤，这一回沈庆金也发签字声明回应金华城容积依法令申请，更说柯文哲从未索贿，反倒侯市府到柯市府都曾经有官员亲自或派人来要过，但他没有妥协，才让金华城申请容积不断遭到报复。无任何一任市长独立金华城，只有金华城37年来的被霸凌。争议持续收，从前北市副市长彭振声到多名都委会委员，检方日前密集约谈数10人，就是要调查金华城容积率在柯文哲任内怎么从392%提高到840%。尤其应小薇的便当会被控是关键转折点。替金华城找解方，自创容积奖励。副市长有没有什么话想说的？除了金华城案，也有民众与政治人物告发北市科果菜市场改建等案。柯文哲被指控的多起案件，检联都要一一追查厘清。记者综合报道。